好，我是吵架。今天声音有一点共鸣啊，有一点感冒，但是依然阻挡不了我想要给你们种草的心。今天是我最喜欢最喜欢的一个搭配类型，小裙子加 choker。 这个夏天我几乎每次出门都会带 choker， 我超喜欢这个东西。要追溯起源的话，我可能是大学的时候就喜欢戴。像这种项圈的话，特别是丝绒，它是起源于20世纪94年代。我去知乎查的时候，有一个答案把我整笑了，古龙的一个电视剧里面也出现了这个东西，搞得像包水果的那种塑料啊。像这个东西不一定是女生才可以戴，男生也可以戴，而且我觉得有一些小男孩戴出来肯定比我们好看10000倍。现在我就分成两块，先介绍我的 choker 家族，然后再把 choker 和裙子搭配在一起。 OK， 明白了整个流程，我们就开始吧。 Tears sliding down your skin, Do you feel lonely?完全是凭我个人的喜好买的一些，也不是特别标准，就和人生一样多姿多彩，起起伏伏。OK， 就是他们，包括我脖子上这个。我先从我觉得比较满意的开始，首先就是这个有点像闰土的那个哈。One, two, three, let's go.的项圈，我一般喜欢把它戴在侧面。如果现在有人说啊，搞得像个狗项圈一样，你不适合看这个视频，真的不适合，离开我的 QQ 空间好吗？整个的质量感觉非常不错，当然了，钱也不会便宜的，就是性价比不太高。这个是158，败家早。我是用它来配一个红色格子的小裙子，特别好看，千金难买心头好。又在给自己找借口。这个我很早以前买过他们店的东西，我就觉得超级可爱。有一点不好的就是什么，它这个大小有点小了，所以说你要脖子够细。价格也不便宜，63，但是也比刚才那个要便宜一些。原创设计的话肯定会相对贵一些，我就是配这个小的旗袍。如果你想百搭又便宜的话，我建议买这种黑色的，真的无敌百搭。这件衣服也可以搭这个，非常便宜，13块钱。我用这个是搭的一个背心的裙子。来，快跟我跳舞，不用翻大地图，我不在乎最后谁赢谁输。来，快跟我跳舞，不是你的义务，你也可以陪我同进同出。来，快跟我比较建议买这种 POP 的，你不用买真皮的，何必呢？然后也不用买麂皮的，就是简单一点就好，干干净净的。我在微博上也发了一张照片，我觉得特别好看。你可以搭一些这种链子，整体配起来的感觉就很不一样。因为有一些他卖的是这种搭在一起的，他就卖得更贵。我们自己可以去买好吗？这是一个小窍门哈。无限别像太阳月亮的紫金白金，远渡也别像谁曾经骂过了你飞，无限丢掉曾经那些爱情甜的像甘露，你只管尽情的跳着舞，跳出你自以为是也好的那些舞步，让生活痛苦里面度。要来的全部投入，我给你热烈欢呼，我不想要看到的最后半路退出，生活里充满感触，你可以选择大哭也可以快乐舒服，我只想要说，来快跟我跳舞，不用翻大地图，类似于这种比较便宜比较简单的呢，还有金链子，大金链子，我觉得它比较欧美风，它整个链子非常的细，然后做的非常的精致。这种就是镀金的，然后36.9块，非常百搭，特别适合配一些欧美向的衬衣呀，或者是小西装，我觉得可以。上一期视频里面我穿了一件白色的裙子，好多人问那个裙子，那个裙子我是线下买的，特别的仙女，正好这个银色的 choker 也和它非常的配。
买这种项链的话，整个样式不必要太复杂，也不必要风格太独特，因为非常难搭。我就买了个失败的例子来给你们看啊，我至今都没有带出去过，而且我不知道怎么配，就是这样的。注意啦，这种宽的，然后这种排拍很大嘞，不要卖，不要卖！我的妈呀，天老爷呀，不要卖！就是它对你的脖子要求太高了，脖子相对于比较长，能够露出一截，对你的脸型要求也挺高的。脖子和脸型你至少要占一个，要不然你就脸小，要不然你就脖子长，要不然就是运用你的搭配，你可以穿 V 字领啊，或者比较大的领。如果你的脖子比较短的话，尽量把它拉得松一点，然后在这个位置出现，就不会那么的难看。我自问我的脖子还是可以，但是我的脸型呢，又不是那种可以放肆的戴这种的，就像这种宽的，不管是黑的白的，不太行，非常凸显我的这个下巴，就像我的喉咙上被那种武林高手用筷子反手一插，我就是那个受了伤的路人甲。你看，像这种衣服根本就配不了，除非我穿一个比较低领的，也不太行。很多人觉得 choker 是有象征意义的，比如说他觉得比较抖 M 或者什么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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其实是不无道理的，因为它本身的意思就有窒息之物以及噎住的人的含义。发展到现在的话，它成为一个时尚的单品。最早戴 choker 的人是威尔士王妃，因为他脖子上有一些疤痕，所以说他经常会用几排珍珠把它遮住。你看我这有一个胎记，很多人说是草莓，我哪里甜，甜种草莓哟，大哥，我倒是想，真的是。其实我的这些 choker 呢是包含了很多类型的，金属型的呀，布料的呀，或者是皮的呀，还有一类就是珠宝类的，但是我这是假珠宝哈，我觉得超级好看。这个也是线下店买的，那个线下店的名字我可以在评论区给大家打出来，卖的也非常的贵，但是它是独立设计师设计的，快300块钱了。它中间是一个人的雕像，然后有两个翅膀把它拥起来，这就是我最近非常喜欢的一些 choker， 以及我最近的一些穿搭。所有的东西产品我都会在评论区把它详细的写出来。 OK， 希望你有一个快乐的周末，快乐连着么，快乐。脾气还不太好，我知道啦，我走啦。我这才是泰国顾客好吗？有一个井盖。5、4、3、2、1。飙车！Mama's gonna make all of your night